嗨，大家好。现在呢，我骑着我的小车来到了附近的一个麦当劳，在这边呢吃个早餐啊。趁着早上还没到9点呢，准备去提醒一下。3下午初2已经吃完了。麦当劳呢，会员每天都有这样的优惠啊，8块钱一个套餐。我今天就吃了这个。如果他有问题的话，你给我打电话。去哪里？去哪里？我放在这里打电话呀，打电话能看5分钟10分钟。什么？一个老人机是吧？哎呦，这老人机给下来。我是放在这里，放在这里上面。他问我，老王。话也不多啊，半天不去。年轻的上班族比较多的地方，虽然呢不是在闹市区啊，但是它好在靠近一个地铁站啊，交通比较方便。除了有很多办公的区域啊，这现在都是一些旧厂房改建而成的，同时呢也有不少的便利的设施，餐馆，就像我刚刚吃的麦当劳那样的。唯一的问题呢，就是这边正在进行一个地铁的大改造工程啊，就门前呢这个马路啊都在修啊，显得有些脏乱啊。好，我吃了早饭呢，就出来提醒一下啊。天气啊，真的是热了啊，完全是3伏天的状态了。今天早上起来啊，还不到7点钟，外面的气温呢已经33度了，估计现在应该35度左右。原本的这样的天气已经不适合出来骑行了，但想着现在时间还早，才9点来钟，吃了早饭以后呢，也得适当的运动一下，趁着现在烈日还不在最暴晒的位置啊。所以就近的就提醒一下。终于呢，骑过了地铁改造工程的一大片的工地啊。这边呢，相对来讲绿化比较好，还有一些树荫。今天呢，肯定不能骑远啊，就是想到前面的青年创意街光华路那边呢去转一圈，就回家啊。今天呢，我还有任务，还得给我的小孩子买一些早餐回去。现在的孩子呢，晚上都睡得比较晚，早上呢起得比较晚。
应该是前天啊，我去位于马桥的同心村那边骑行，后来呢一鼓作气啊，就骑到了米斯杜松南郊野公园，大概呢有15公里左右的单程的距离啊，骑了一个来回，中间呢爬坡涉水，走了一些乡间的小路啊，非常的愉悦。如果还没有观看我视频的朋友呢，可以倒回去几期啊，我把它做成了3期，跟大家做了一些分享。乡间的景色呢，在我的心目当中永远最美，也是最减压、最治愈的地方。不管你开心还是烦恼的时候呢，乡间都是一个非常好的去处啊。前些天呢，我就发现我这个小车啊，每次在骑行的时候呢，总是有咯吱咯吱的响声啊。就这样的异响呢，只要你不踩脚踏手，它就没有。所以我一直怀疑是不是某个部件出了问题了。谁知呢，在米斯杜附近的一段涉水的骑行之后啊，就好像把这个小车呢清洗了一遍啊。现在呢，这个声音不见了。所以我感觉可能就是因为自己在清洗的时候啊，做的不彻底，沾了一些什么东西啊，造成了一些异响。具体什么地方的问题啊，怎么就通过这样的一个涉水的骑行，消除了这样的异响呢？我自己也不得而知，觉得挺有意思，也是那段骑行给我带来的一个小小的意外的惊喜啊。所以现在我骑的这个车呢，感觉就很好，就没有了那种咯吱咯吱声音呢，让我担心啊。骑过了光中路啊，继续在沪闽公路向南骑行。如果天气好的话呢，我是非常愿意在这条公路上骑行的，因为呢，它有非常好的林荫道，还有几乎是封闭的骑行道啊，非常的安全。没几步呢，就来到了光华创意街区啊。以前来过好多回，也曾经呢专门拍过视频啊。今天呢，我们只是健身骑行路过而已。有一阵子没来了，就感觉右侧的这个一片旧厂房改造而成的创意街区呢，显得更加完善了啊！该开的店呢也都开得七七八八了。
现在我所处的闵行地区啊，准确说应该是闵行的新庄地区。以往呢就是一片老工业地带啊，现在呢是上海偏远的一个城区。在这样的一个城区呢，怎么能够打造啊宜居，同时呢又给年轻人提供一个创业的机会啊，肯定是一个很大挑战。因为一般而言呢，年轻人肯定都是希望能够去到市中心的那些大的企业里面去工作啊。但是如果说你能够给他们提供更好的创业的环境的话，或许呢可以帮到这年轻人，他不用每天上下班走那么远，就近呢可以拥有份事业啊。那我相信，如果这个事情做得得法，应该呢是支持年轻人事业的一个新路啊。这边呢也开了一个麦当劳，我刚刚呢就是在一个创意园区里面的一个麦当劳吃的一个早餐。那我觉得这些呢，对于一个年轻人来讲啊，如果单身的，他自己应该也不愿意做饭，或者做饭呢太费时间啊，可能成本更高。那么有这些相对而言比较干净的食品，当然也不能每天都吃麦当劳，来对生活呢有效的补充的话，我觉得这个也是对年轻人生活乃至创业的一种支持啊。虽然呢，我早就过了年轻时代了啊，但是呢，最让我寄予希望的还是年轻一代，因为我家里也有2位年轻的孩子啊，他们呢也是即将要走上社会，也希望呢他们除了得到家里的一些支持以外啊，更多的呢社会的关怀和支持。左侧呢也是一片这样的创意园啊。中国人呢讲究做生意啊，成行成市，就是大家聚在一块做。但是也有一个问题呢，就是大家互相争夺资源，有限的资源呢就造成了竞争啊。所以这些街区呢，在这个地方啊有一点泛滥的感觉。就你如果说这种政府支持的创意园区啊，我相信背后主要的因素都是政府在那边花钱，提供相当一部分的资金啊。但实际上呢，是不是完全对得上年轻人的口味啊？能不能符合他们创业的愿望？是不是能够为他们切实的解决问题啊？有时候很难说。那么有时候呢，就会火红1-2家，但其他的呢，最后就变成了累赘，不见得能够真正的起到一个支持年轻人创业的作用。
左前方的马路里面呢，就是砖桥老镇啊，但是呢，老镇早就毁得干干净净，只剩了一片不东不西啊、不新不旧的城区街道啊。现在呢，我已经转到了专信路上，向着砖桥镇里面呢再去骑转啊。主要呢还是因为这条路上的骑行道啊，完全是被树荫遮挡，相对呢可以凉爽一会儿。遇到了红灯，我就随意的右拐到一条小街，小街里面呢，感觉更加的凉爽清静。砖桥镇呢，可能是比较早期的一个有农村、有农田啊，向市镇、向商业街道和住宅区转换的地方，所以碍于当年的这些设计理念啊、规划的能力呢，这片街区啊，现在看来就显得有些陈旧了。但是呢，也不妨碍啊，原本那些农民们起脚上田以后啊，在这边的安居乐业啊。现在骑过砖圣路，马路对面的就是砖桥公园。每个地方呢都会有这样的社区公园啊、公共绿地，有闲暇的市民啊，就会在这边做他们喜欢的一些活动啊。即便是那么热的天，也有人在那边唱歌跳舞。沿街呢也是有不少的商铺啊，但是可以看到这些商铺呢，也就是仅仅满足周围居民的一些生活需要而已，看上去也没什么活力啊。为啥？再拐一条马路，这条叫繁安路。现在国家呢提倡啊，给那些老的居民小区呢安装电梯啊，
据说最近还通过了一部法律啊，专门为这个加装电梯立了法。大家可以看到啊，这种老的6层楼的老公寓呢，以前都是没有电梯的。那么很多人在这边住了几十年啊，慢慢就年纪大了，行动不方便啊。所以政府呢推出这样的一种政策，帮助这样的小区呢安装电梯，使得这些年迈的老人家呢上下楼比较方便啊。但是呢很有意思，本来是一个很好的惠民的政策，遭到了一部分的居民的抵抗。就因为你安装电梯呢是需要大家分摊这些成本，虽然国家呢也有一些补助啊，可是有些人呢总觉得花钱不大乐意啊。第二的话呢，低层的住户1楼2楼的，他们认为这些电梯呢跟他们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啊，反而呢因为安装了电梯，可能呢就有了一些噪音，也会呢部分的遮挡自己窗户晒进来的阳光啊。那还有一种呢是大家其实内心的一些心理方面的问题啊，就觉得原本住在4楼5楼哪怕6楼的这些住户啊，本来呢在这些低层的没有电梯的大楼里面呢，价值本来是最低的，结果安装了电梯以后呢，这些高楼层的房子反而变得因为拥有景观又有电梯带来的上下楼的便捷呢，它的价值就得到了提升。那么使得住在1、2楼的人呢，心里有一种不平衡的感觉啊。其实这个呢，可能在某些时候甚至是一个主因。因为据我所知啊，因为我也亲戚住在这样的楼里面，已经安装了电梯，大家呢分摊啊，越是高层的人呢付的钱越多，住在最底层的人呢是不需要有任何的支出的。但是呢，即便是这样啊，还是遭到了1、2楼的居民的强烈的反对啊。甚至某些地方呢，就是因为这样的僵局，使得这个电梯加装呢一直无法推进，有些拖了很多年，使得住在高层的一些老人家呢，最终等到去世还是没有盼来电梯。这个就是人性层面啊，在遇到这些利益问题的时候的一些体现吧，也很难说谁对谁错啊，因为只有涉及到自己的利益的时候呢，才会有更真切的感受。这边呢也是一个砖桥敬老院啊，就主要是原本的乡村地带呢，这种乡村办的，或者现在成了市镇街道啊办的养老院呢就比较多，而城里的现代的社区呢，只缺乏这样的养老院的。不知不觉呢，又骑到了沪闵路上，随意的再骑行一段吧。等一会儿呢，要骑到马路对面啊，往回家的方向骑行。虽然气温呢确实有点高了啊，大概35度左右了，但是幸好呢是在早上啊，在9点多钟，所以这个太阳还没有那么猛烈，没有那么毒辣。
在襄阳路呢转到了5号线轨道下的一条单车骑行道，在这里骑行呢就更加的舒服啊，满眼的翠绿，面对呢整片的公园，还有呢前方的河道啊。只是呢，有点可惜呢，没骑几步路呢，就要拐到街上去了啊！因为边上有一条小河。必须呢，骑过这条小河啊，才能再一次回到公园里面的骑行道上去。现在呢，继续回到骑行道上，头顶上呢就是5号线的地铁啊，轰隆隆的驶过。最近呢，因为地铁站边上施工的原因啊，就地铁站边上地铁轨道桥下的这些绿地呢，就很少来光顾了。但实际上呢，到这边来走一走啊，还是非常的舒服。现在呢，我就选择了一条，其实呢是一个步行道啊，就在这条北横津的边上的这条小道上骑行一段。在这样的河畔的小道上骑行啊，更加的惬意啊！大家可以看到，边上就是一条河道。上海这个地方呢，四季分明啊，自然环境呢还是相当不错的，所以这边呢可以种几乎全国各地的一些树种，但是这边最能代表当地的特色的就是河畔的这个杨柳树啊。以前呢就普通街道啊到处都杨柳树，但现在呢好像减少了很多，但是河畔呢就肯定是那些杨柳树，迎风摇曳的姿态啊，非常之美，很符合江南人的审美啊。有最北方的那些杉树啊，所以在上海的很多的街道呢有杉树林，特别是去到郊区。就这一念之间呢，我就骑到了一条无路可去的地方。现在呢，还是掉头回去啊，就是骑车闲逛而已，所以呢，经常会骑到一些无路可去的地方。
但是呢，也时常可以发现一些平时难以发现的地方啊，做一番小小的探险。昨天在视频里头看到一位住在大阪的中国人的分享啊，就他比较在日本的几个城市，尤其是像大阪和东京这样的大城市居住啊，有些什么样的好处，或者说是缺点。其中呢就讲到了一个在大阪啊，街头有很多的这些绿地啊，乏人打扫啊，说那些野草有时候长到1人那么高也没人管。但是在东京呢就不存在这些问题啊，也可能呢，东京人毕竟要维护首都的一种面子啊，或者呢本身就比较严谨吧，而大阪人呢就比较随意，人呢更加热情啊，对于这些生活的环境啊，包括那些垃圾分类啊，都比较随意，没有我们想象的日本人啊，做什么事情都那么严谨。但是呢，他住在大阪，就觉得大阪呢是一个容易生活的地方啊。当然还有其他的一些因素，比方说物价相对便宜啊，商业比较发达，民风比较彪悍，但是呢人特别热情。我没有在大阪住过啊，仅仅是在大阪呢旅游过而已。下次希望有机会呢多住几天啊，能去体验一下。一转眼呢，就来到了砖桥站了，5号线的地铁站啊。每次都这样啊，骑到外面，本来就想稍稍的转一圈就回去，结果呢，一不小心就转成了一个大圈。现在呢，我骑过了专心中路啊，前方呢有个剪纸公园，就是各种各样的剪纸艺术啊，但却不能让单车骑行到里面去啊。当然没有保安的时候除外啊，但是我也不想去挑战，我就在边上这条小路上呢骑行一段啊。这条呢就是老户闵路了。
右侧围墙里面呢，就是当地著名的砖桥中学。这边呢，显然是一片不错的住宅区啊。在这条河边，这个桥呢叫六垒塘桥啊。1987年就建这座桥，我从这边呢骑下去去走一段，看看能够走到哪里了。就是沿着这条六垒塘这条河浜，这就是骑这种小单车的乐趣你想哪拐就上哪拐，想在哪里停一下呢，就在哪里停一下。即便是遇到了这些断头路只要掉个头就好。这边呢，看来又是一个断头路了但是好像有个口子可以出去来到了一处从没有来过的地方，我觉得呢，这就是自由自在骑行的一部分，乐趣的一部分我明白了这边呢其实已经来到了都市路上。现在呢，我沿着都市路旁边这条都市支路上骑一段，主要呢还是希望借一段相对阴凉的道路骑行。最近呢就有视频发布以后网友私信我，希望我在这么炎热的天气里面呢骑行也要注意身体，非常感谢朋友的忠告我呢也会做好防止降温，在炎热天气里面呢尽量找相对阴凉的时段和能够有遮阳的这些路段来骑行。不会其实也不敢去直面那种35、6度，甚至是更高气温、太阳直射下的这种挑战。所以呢，我要感谢朋友们的好意，谢谢大家的关心。
但是对我而言呢，健身骑行是必须要坚持的一项运动，只有坚持久了，才会让自己的身体保持更好的状态，才能更好的享受人生。虽然呢，我不会鼓励每个人都像我这样子去挑战高温底下的骑行。每个人的健身呢有很多种方式，一定要量力而行，适可而止。更重要的呢是根据自己的身体状况在医生的建议下呢，做一些力所能及的体育锻炼。但是呢，任何一项体育锻炼呢，都要持之以恒，否则呢，不会有什么好处甚至会带来伤害。但是今天骑行了1个来小时我需要跟大家报告的呢，就是我这部单车的状况相当不错，咯吱咯吱声音呢是完全没有了。看来此误打正着的在正水街道的糖水骑行反而把我的小车某个部分呢洗干净了，把让我心烦的那咯吱咯吱声音呢也都消除得一干二净所以这也是意外的一个收获。前方呢就快到我买早餐的地方了所以我在这边的话呢，也就提前结束我今天的健身骑行的分享。虽然回家呢还有一段路期待和大家在下一段的骑行途中再见。谢谢大家的观赏和一路的跟随，再见，拜拜。